是各种那种的。你们发现他那个，万一是那个里面……哎呀，你没有那么严重啊！哎，要不这样子吧，你先把我们3个拉到目的地，你要是想拉他，你可以再回。哎呀，反正今天你就拉我们，就不要拉他就完了。你看你拉谁吧，你自己决定。我们还赶时间呢，对吧？我们还赶时间呢，忙呢。那我拉了他，回头再拉你们吧。啊，等你回头我们都完了，来不及了，还等你半天啊！你要这样子，我们就取消订单。哎，你们不能取消订单。你再都不行，我们先叫你的，是不是？啊，你肯定先拉我们呀，你倒好先去拉他，你什么态度啊？不是说，那你看他说成这样，你看吧，是吧？我没冤枉他吧？大哥，你把口罩戴起来吧，好，要不然人家好像是不是影响不好？你戴起来。你看，你跟他说了半天，他都不戴。戴上，他也戴上，你就给我上了吧。不行，那你也得戴上，先戴上再说。对啊，你这样一直磕，我们在这盘面我们都站不下去。那怎么办？那要不然